我现在在的位置是在318国道色季拉山垭口，5月份了还下这么大的雪，真的是万万没有想到啊！一下子就这么大的雪了，看，哇！我今天是从拉萨过来的，开了400多公里，实在是开不动了。晚上8点钟到的地方，我吃完饭出来就看到这里下雪了，而且这里一台车都没有，就我一台车在这里。不过现在这里还没有交通管制，这个雪我看了天气预报，好像下不了多久，所以我今天也就懒得下去了。我的这个车的灯不是很亮，我晚上不敢开车走啊，那就待在这里吧。想当年我在这里一待就待1个星期呢，怕什么？是不是？现在是凌晨的2点半了，我已经洗漱完了，准备睡觉。我突然发现我的柴卵停了，我又干了一件蠢事。为了省那个差不多1块钱1升的柴油吧，我加的是0号柴油。我看这温度都挺高的呀，都是0上，我想着0号柴油没事儿吧，能省几十是几十，这年头挣钱也不容易是吧？结果它停了。还好，今天不是特别的冷，也就看一下温度是零下多少度啊？81区零下1度，现在外面下着雪呢。还好，不是很冷。我不是有那个电热毯嘛，咱们用电热毯将就1个晚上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几十块钱还是省了。你怎么就这么矫情呢？不就加了1.0号柴油吗？那之前加的还是-20呢，你就跑不动了。要你何用？还是出门在外有个电热毯靠谱啊。反正这里的太阳能足，可以充上电。把电热毯打开。今天晚上就这样子吧。睡觉。于菲菲，你不上床吗？你不冷吗？上床，上，快点，上，睡觉。对，睡床上，今天允许你睡床上啊。乖，好了，我们要睡觉了，晚安。这个外面可是真热闹啊。早上7、8点钟就被吵起来了，我得下山了，太早了，睡不好。今天去鲁朗扎营，走，看一下能不吵吗？这么多车，这么多人，但是今天现在看不到南迦巴瓦了，昨天来的时候可以看到。生活虽然普普通通，但也要乐在其中，要时常心怀着那一份感动，将烦恼一扫而空，走过那春夏秋冬，凡事退一步就海阔天空。生活虽然行色匆匆，要学会面带笑容，不用再因为谁有顾虑重重。终于平安顺利到达了波密。我才发现1年没有走318国道了。原来318国道色季拉山垭口段到鲁朗段的路这么烂了，走的我一路真的是心惊胆战，因为一直是海拔下来嘛，可难受了，而且车子特别的多。波密号称是冰川之乡，也是我认为在西藏所有城市里面最养人的一个地方。我打算在这边待一段时间，看一下我的眼睛、嘴巴会不会在这里好起来。不然就老是上火。于菲菲是不是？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今天要去做饭啦！今天做大餐吃鱼。我是小爱，一直在路上，咱们记得给小爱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爱你们哦。